嗨，大家好。那我们今天的这个健康生活的课题啊，自然疗法的课题呢，我们之前讲过了感冒。今天我们要讲的课题呢，是跟感冒比较相似的，就叫做咳嗽了哈。那这些呢，他们的这个关系其实是蛮密切的。那也可以说呢，我们之前讲咳嗽是感冒的其中一个症状。那我们今天就来细谈那咳嗽。其实它还有什么原因或者是原理就是引发的，或者是需要照顾的呢？那我们同样也是从精气神3个角度呢，从这边来分析。好，那从精的角度来讲的话呢，咳嗽我们可以分成干咳或者是热咳。那干咳是什么呢？就是你敏感，你对外来物，比如说香烟啊，比如说味道啊，比如说花粉啊，比如说喉咙太干啊，比如说吃到饼干啊，比如说就是其他的这些东西进到你的喉咙产生敏感反应，然后呢想要把它咳出来，或者是有毒素进到喉咙想要咳出来，那这些呢都是短暂性的一些表现，那这个叫做干咳啦。热咳是什么呢？就是我们之前所讲的，病毒进在里面做窝啦，然后呢会有痰啦，然后呢你一直咳，要把这个浓痰或者是个病毒咳出来。当你咳出来的时候呢，身体伴随的这些痰呢，可能是一些病毒，可能是有浓痰，可能是体质会改变，所以它是会伴随其他的病症的。所以这两个角度，就是我们从经的这个角度呢，都可以分辨或者是辨别。好，那如果呢，不管你是干咳还是这个热咳那一般来讲，我们普遍上的，比如说银耳煮糖水来喝当然不要放糖更好啦，因为糖也是一个敏感源。那百合莲子或者是我们那些枇杷膏或者是蜜糖糖蜜蜂胶等等呢，都可以就是润滑喉咙的。那喉咙被润滑没有这么干的时候呢，它就不容易有干咳的问题，也不容易有敏感的问题。再加上比如说一些我们也时常讲的，就是用不饱和脂肪酸 Omega 369来漱口，那这些呢都可以让你的这些敏感的症状呢缓解下来不一定呢急着要去吃咳嗽药的。那当你的病毒开始进到内在的时候，有这种伴随感冒的这种症状的时候呢，你吃药实际上呢对咳嗽它帮助也不大毕竟呢它已经是全身免疫系统的问题，那也是从营养的角度或许可以帮助得到。但是如果呢你是久咳的就是比如说你咳得很辛苦，你会喘，然后胸口会痛，然后呢会伴随到呼吸急促的，那这种呢是止咳药那当然这个是必要的毕竟呢不要因为这小小的症状影响到其他的生命的危险所以从自然的角度，当然我们还是希望不要轻易的去用最激烈的方式来治疗这么轻微的一些症状啦。好，在气的角度呢，在中医的角度来讲呢，我们也是一样有两种第一种呢就是外感就是外来的因素引起的。另外一种呢就是内伤就是比如说长期生病所引起的。那这两个角度呢都有不同的这个症状，或者是不同的病因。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有几种呢？如果是外感的问题的话呢，就会有风寒来影响清肺就是让你的肺受到风寒的。那会有什么症状呢？你咳嗽声会很重，气喘，喉咙会痒痒，然后呢白痰，然后呢通常有鼻塞、流鼻涕、头痛、四肢酸软的问题。那也是怕风没有流汗的问题啦那如果是风热的问题呢，这个是第二种症状，它会给你的咳嗽会很剧烈，气出，声音会沙哑，喉咙会很痛，然后呢咳来咳去咳不出东西，甚至有时候会咳出血，痰是黄色的很黏的咳嗽时会出汗，然后呢流屁涕都是很黏很黄，口渴，身体沉痛，怕风，身体发热等等的问题。那如果呢是风燥伤肺风很干，刚才是风寒嘛，现在是风很干，那你会连声咳嗽，喉咙痒痒，喉咙很干，唇鼻都很干，没有痰，痰少而黏，不容易咳出来，那痰中带有血丝，口干鼻塞或者是头痛，微微怕冷，身体发热，然后呢这个口水很少等等的这些症状，那都是外感就是你在不同的环境比较容易中到的啦那这个呢都是有不同的中药可以处理的。那当然不管是风寒还是这个风燥还是这个风热呢，那都是外面进来的
那所以我们出去外面旅行换不同的环境的时候呢，我们都需要注意的就是我们的穿着，或者是风衣啊、寒衣啊等等啊，就是不要让外来的物来伤害到身体的这个机能啊，来影响到你的咳嗽啦。好，那接下来呢，我们就看内伤。内伤就是久病啊，就身体生病很久啦，然后呢才会有的症状。有什么东西呢？内伤咳嗽的有痰湿蕴肺啊，就是痰湿在你的肺里面有塞着，所以你咳嗽的时候呢，你的声音是很浊的，痰很多的。然后呢，就是比如说那些肺炎的人啊，就是有这种现象。然后呢，痰很黏腻，然后呈块状，然后呢，有时候呢会有灰白色的。早上起来痰更多，吃油腻的东西，胸口会不舒服，恶臭，食少，体倦，大便黏黏等等的这种现象。好，那再来呢，第二种情况呢，就是痰热郁肺，也是一样哈，就是多数是肺炎的人才会有的现象。那主要呢就是气息出处，喉中有痰声，然后呢痰多又黏又黄，吐不出来，有热有腥味，有咳血痰，然后呢胸口会疼痛会胀满，咳嗽时会更加痛，胸口会疼痛，脸色会红，然后呢身体发热，口干而黏，然后呢一直想要喝水等等这种现象啦。好，那第三种症状呢，就是我们的肝火犯肺，然后呢什么症状呢？就是口苦咽干，然后呢痰呢就是有一直有东西要咳，但是没有东西咳这样子啊，就是咳可是没有痰出来的，痰很少，然后呢就胸口会很疼痛，咳的时候也是会痛。症状呢会随着情绪增多或者是减少，然后呢舌边会很红，然后呢口水会很少。OK， 这些呢都是肝火犯肺的现象。那也是不管怎么样，这些属于是我们讲的就是病已经进到身体内脏脏腑里面了。那进到里面的话呢，通常的问题都是比较严重，然后呢都是比较久啊长久才有的。那很多人的病情或者是病程呢，已经拖几个月甚至是几年才会可能有出现这种现象，所以这种也是咳嗽。那当然，这种不管是哪一种咳嗽呢，如果是普通简单来讲，你轻微的，你可以跟着我们刚才讲精气神那个精的这种处理方式。那如果呢，它是比较专门的、比较严重的，那跟刚才我们在气这方面分析到的症状很相似的话呢，我们就比较推荐呢，就是从气方面去调理，然后呢，就用中药、中医的方式来做调理啦，那会比较适合。所以不管怎么样，你的症状是精是气。精的话可以从营养食疗下手，从药下手；气的话呢，从中医下手。因为毕竟呢，这种不同的体系它都已经有很成熟的治疗方案了。那接下来我们来看神，就是你咳嗽呢，那你的这个是否会有情绪引起的？那也是有的哈。那这些情绪呢，也可能就是有的人呢，就是比如说哭啊，或者是闹啊，不甘愿的时候呢，就是小孩子你会时常发现到哭啊，各位他会故意咳嗽的，有没有？那这种咳呢，就是情绪引起的。当然，情绪一过了，那这个咳嗽就没有了。那通常以小孩子的这种这个时候发展为多，长大过后呢，因为情绪而引起的咳嗽就比较少了。好，那接下来呢，我们就看饮食禁忌了。之前呢，我们的这个感冒篇的时候呢，我们就没有一个规范的饮食禁忌，因为毕竟呢，感冒的症状太多。那接下来呢，我们现在来细分咳嗽的话呢，不管是精气神呢，其实都通用的。那我们应该呢多吃一些滋阴润肺的蔬果，比如说银耳、黑木耳、蜂蜜、丝瓜、莲藕、水梨、萝卜、苹果、枇杷、杏子等等。当然，睡眠一定要足够。那室内的空气一定要清新，然后呢，浑浊的污浊的空气呢，对呼吸道的黏膜会造成不良的刺激。那会使这个呼吸道的这个黏膜充血，然后分泌物呢异常的增加，加重你的咳嗽。那什么东西呢，在你咳嗽的时候呢，不应该做呢？那这个呢，就是忌食辛辣刺激食物，比如说芥末、沙茶酱，然后呢，辣椒、咖喱、胡椒粉等等。那忌吃生冷的食物，比如说冷冻食品、饮料、冰淇淋、双淇淋等等。勿吃辣椒、胡椒、生姜等辛辣之物，对呼吸道有刺激的作用，会加快你的咳嗽。不要抽烟，不要喝酒，不要吃煎炸、熏烤、烘焙的食物，比如说炸猪排。
油条、洋芋片、盐酥鸡、臭豆腐，然后呢炸薯条、烤鸭、烧饼、洋芋片、奶油蛋糕、甜甜圈、小西点等等。忌吃甜食，以免生痰啊！生痰最容易的就是甜的东西啦，所以这些呢都是饮食的禁忌。好，那每一个星期都跟大家一个分享一个症状，也希望大家呢就是可以从自然疗法的角度，从精气神的角度呢了解今天我们的课题咳嗽。那希望大家会学到一些东西。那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谢谢大家。